去飞机制造厂提一架能飞到17000米高的私人喷射机是什么体验？这是一架耗资1400万美元打造的土豪级私人喷气飞机，相当于人民币1亿元。亿万富商大卫·摩根和他的妻子从美国加州飞到堪萨斯州，兴奋之情已经溢于言表。今天他们要把这架豪华的庞巴迪利尔 60X2 带回家。为了满足富豪们的私人定制需求，工厂里2500名工人需要组装、试飞、完成涂装，并准时交出完美的喷射机。实际上，利尔喷射机早已是私人豪华飞行的代名词，因完美的流线和轻量化而闻名。其中 60X2 更是这家工厂专业性的代表。所有定制机型都在美国堪萨斯州威奇塔的工厂里手工打造。它就像是航空界的一级方程式赛车。利尔公司创造了第一架商务喷射机 60X2， 更是传承了他们所有的特点。其巡航高度高达17000米，比普通商用客机高出30%。2具普惠引擎的马力相当于12辆布加迪威龙，在高空以时速861公里遨游，从洛杉矶飞往纽约不到5小时，也只需1桶燃油。这款飞机结合超跑的空力效能以及喷射战机的力道，这些特点也引来全世界的富豪名流纷纷订购。利尔喷射机属于庞巴迪航太公司，这也是全球第3大民航公司。60X2 在庞巴迪全球家族中实属独特的存在，因为它是唯一在同一地点建造的飞机。这里就是利尔喷射机的超级工厂，位于美国的中央地带堪萨斯州威奇塔。这家工厂在1962年建立，从原本的单栋建筑扩充到一系列专业化的厂房。利尔喷射机50年来都是富豪名流的象征，但是他们也遭遇过至暗时刻。80年代最大的经济崩盘撼动了这家公司的核心。为了挽救岌岌可危的市场，他们先是把整个制程都电脑化，让管理变得更加容易。在电脑化之前，每个机工都要在数千个零件中找出零件来完成制造。现在机工只会拿到每日的零件包，把完成的工作登录在数位工作站，每6分钟更新一次飞机的建造进度。同时，工厂也实现了现代化的实体环境，所有的楼面和家具全数经过涂装，每一个东西都以颜色来区分，这样更干净、明亮、更有秩序。他们相信，在好的环境里工作，可以让工作人员更有干劲和想象力。为了建造富豪大卫·摩根定制的飞机，工厂需要超过48000个组件，其中65%由工厂自己制造，而一切就从一片铝合金板开始。就在航空结构楼的组件车间里，高级铝合金是利尔喷射机轻量化设计的关键。此金属的密度是钢铁的1/3，但强度却大了将近3倍，同时还有挠取性，让飞机在爬升时收缩，在降落时延展。电脑化的钻刨机在这张铝合金板上标记出多达500个组件。现在工人拿的是一个异类，经过砂磨确保表面平整一致，然后平面的材料变身成为立体的组件，放在模具上盖上保护橡胶片，送入水压机，液压会让这段裁出来的部分按照模具的样子成型。异类接着要进工业烤炉，以482摄氏度烘烤30分钟，热度会优化合金的内部结构。接着烘烤过程结束，放入冷水里洗个澡，零件再次被放进一系列的化学溶液，接着撒上特殊的绿色底漆，目的是为了对抗腐蚀。最后被推车送去组件仓库，准备配送至组装厂房。比尔喷射机创立于60年前，如今每架喷射机依然挂着创始人比尔·里尔的名字。这种飞机专门给电影明星和富商乘坐，因此高飞豪族这个说法应运而生。比尔·里尔的血液里流着发明和企业家精神，他在里尔喷射机之前便发明了汽车广播，命名为摩托罗拉，这也是他创造的第一个超级品牌。到了1932年，他将摩托罗拉卖给了保罗·加尔文，自己则将注意力转向了航空领域。于是他寻找可以用来改造的飞机设计。在1960年代初，他找到了一款瑞士制的地面攻击机 P-16，于是1962年在威奇塔进行改造。1年后，首架里尔喷射机升空。如今这款里尔 60X2 直接继承了当年那款由战机改造的商务喷射机的理念，他们将早期的里尔喷射机的机翼延长了2米。因为 60X2 比早期的里尔喷射机重了大约1倍，
但是这仍然是同级中最小的机翼。里尔喷射机的机翼也在工厂的航空结构楼制造，这里也是工厂的心脏地带。整个机翼的翼展部分分为5站来进行制造。首先是带有6根水平翼梁的垂直脊，在一个专业的家具上进行组装。到了下一站会再追加2根翼梁，这8根原用于战机承载武器的翼梁，让里尔60X2的机翼拥有战机的性能，翼间可以上下挠取近2米。同时，这个机翼还有另一个惊人的功能。它是容量达1600升的油箱，机翼的上蒙皮每个铆钉和螺栓都需要密封，进而使得油箱滴油不漏。即使使用特制密封胶抵抗航空燃料既有的腐蚀性，进而延长飞机的寿命。上蒙皮和骨架封存完毕，下蒙皮被调至定位，组装完成的翼展超过13米，呈现出极具空力效率的 V 字形，能增加让飞机保持在空中的升力，同时降低拖慢飞机的风阻。同时还有另外一个里尔喷射机开创的设计特点，能够进一步降低风阻，这就是翼鞘。这些垂直翼件安装在主机翼结构两侧的尾端，当高压空气通过机翼底下，会沿着翼尖卷曲，进入通过机翼上方的低压空气，造成翼尖涡旋而带来风阻。装上翼鞘会形成屏障，破解掉涡旋和风阻，带来更平顺的航程，并增加续航力。里尔喷射机降低风阻还有最后一招，那就是设计在空气较稀薄的超高空飞行。但这有个缺点，在这种高度下，温度降至摄氏-45度，可能导致机翼前缘结冰，既会增加重量，也会扰乱气流，这两者都有可能致命。为了避免这种情况，将称为短底管的打孔钛管安装于机翼前缘，喷射引擎的高热排气被导进管中，并从这些孔洞中排出，这样就能加热机翼前缘，避免结冰。当液压系统和起落架安装完成后，这个机翼便准备和机身相遇，机身正在同一座厂房中成型，就在机翼组装的旁边。组装一架价值1亿元的私人喷射飞机是什么体验？机身建造始于打造出引擎角，这根梁能抵挡引擎9200磅的推力。机身的支撑构架由垂直合金柱制成，以及水平的铝合金支柱称为横条。最后会加上蒙皮，再进入产线的下一站。铝制蒙皮先以临时扣件固定，检查无误后用铆钉永久固定。里尔60X2以纯手工打造，超过43300根铆钉固定。人工打铆钉需要2名技师串联作业，铆钉若是打得很技巧，能让结合处防水、气密，同时能让金属延展和收缩。因为当这架飞机爬升到17000米的巡航高度时，机身会收缩9毫米，完成的后段接着被调至产线，放上主家具，准备和前段结合。此时60X2的挡风玻璃自加州一家专门制造商处送到这里。赫伯·贝利是里尔最资深的员工，他在这家工厂工作了46年，每一面挡风玻璃都离不开他的精心照料。他需要检查出玻璃是否变形或出现其他瑕疵。这面挡风玻璃的厚度仅3公分出头，由5层亚克力塑胶叠成，当中加有超薄的黄金加热膜，避免起雾。里尔喷射机60X2的挡风玻璃是商务喷射机中最大的，而且角度也很锐利。要是飞机遭遇鸟击，有助于让鸟解体，将挡风玻璃的损害减至最低。挡风玻璃装好后，驾驶舱被吊着放上机鼻段，在机鼻后面用预组装的板件搭起客舱，板件卡至定位并用铆钉固定。这是里尔喷射机唯一较高的舱室，能让成人在里头站直身。完成的前段被吊上高架起重机，移去主家具和等候的后段结合。此时机尾组装来到关键阶段，水平尾平面即将和垂直翅锁在一起，这两者是用一根角销相连接，这让尾平面能在书轴上转动，方便飞行员优化飞行时的控制。为了将结合处的缝隙降至最低，这根碳钢支书栓必须先做冷缩处理，利用干冰超冷处理到摄氏-79度，拿出来之后得在14秒内装好。后段和前段结合后，要把完成的总成吊离主家具放上厂区地板，此时整个总成达到17米长，机身安全落地后能和机尾总成连接。最后是安装机上电子功能的控制线组，共有24公里长的线组是从电子站送来的。这张板子代表飞机上的线路铺设，线组放在上面做好测试。整个配线圈有超过6000条线路，
连接、焊接和测试需要1周时间。结束后，从板子上取下线组装带，直接送去机身安装。接下来，机身从建造他们的航空结构楼移至最后组装楼，飞机就是在这里被结合，机身被抬高挪出足够的空间，接着将机翼推到机身下部，同时降低机身高度与连接处完全吻合。机翼和机身仅靠8根螺栓固定，2根各自能承受5头大象重量的镍合金螺栓作为主要的连接。同时，一名电工在引擎方正替加拿大运来的普惠引擎进行最后的调整。每具引擎的重量等于一辆哈雷机车，但马力多了超过100倍。一个称为减震香蕉的特别接头，协助隔绝引擎的噪音和震动，在飞行时营造出更安静的座舱。2根各超过800美元的镍合金螺栓承受引擎的推力，并处理极端的运作温度。另外2根碳钢螺栓安进拥挤的零件当中，接着轻敲至定位并加以锁紧，就靠这2根螺栓避免引擎掉落。此时这架飞机已经可以飞了。现在它离开最后组装楼，前往量产飞行站。如果你购买了一架价值1个亿的私人飞机，你知道怎么开吗？看完视频，也许你就会了。当飞机组装好后，在量产飞行站还要完成许多工作才能试飞。工程师仔细检查组装细节，一切无误后便交到航电技师处。他们要在地面上进行航空电子测试，并把飞机带去跑道外检查引擎性能。至此，这架60X2通过了所有前期阶段的测试。接下来，真正的关键性测试是它在制造完成后的首飞。飞行员坐上驾驶位，首次飞行被称为绿色飞行，因为还看得到飞机上的绿色底漆。飞行员把油门往前推，飞机加速至时速超过250公里进行初次起飞。飞机以每秒10层楼的速率爬升，在5666米的高度拉平。接下来，飞机将在空中，测试机上所有系统超过2个小时，并让大卫·摩根定制的这架私人飞机经历一连串的紧急程序。首先是起落架，要是没有轮子，降落这架1400万美元的喷射机岂止冒险而已。先是起落架降下，再是起落架收回，然后打开襟翼。此时，飞行员继续进行超500项操作测试，接着要关闭飞机的主电力，测试最严重的电子仪器失灵，并关掉了主要的航电装备。现在飞行只能依靠最基本的驾驶舱仪器。测试完成，重开电源。现在是危险性最高的失速测试，通常由失速所造成的坠机多过任何其他的紧急情况。在飞机失去速度或爬升太陡时，造成机翼停止制造升力，而飞机保持在空中就是依靠升力。一旦飞机没了升力，会像落下的石头。失速测试的目的就是要知道这架60X2是否能处理刻意的失速。引擎怠速时，飞行员拉机臂来减低空速，速度来到105节，指示器变成红色，这架飞机失速了，以每秒超过7米的距离坠落。此时，飞行员必须让气流通过机翼，并重新取得对飞机的控制，终于实现完美的掌控。至此，试飞测试结束。回到飞机制造工厂后，现在该到烤漆方上颜色了。这架飞机在未来的14天都将待在这里。在喷漆之前，飞机的蒙皮需要先用有毒酸液来强化，钝化剂喷涂在所有金属表面，这会和铝制蒙皮起反应，让蒙皮变得更硬，也能形成上底漆的完美表面。然后用水冲洗，避免飞机受到永久的伤害。这要在加热室烘干4小时，然后是2人一组喷涂底漆。这个过程仅需45分钟。接着还要加上2层整面涂料，这些7层提供平滑防腐蚀的基底。再来是将飞机铆钉的凹处进行补土，再砂磨至平坦。最后是喷涂表面的亮漆。这架飞机将用掉182升的涂料，之后有60%会被砂磨掉，然后要来美化内装。座椅用的皮革，地毯用的羊毛，柜子用的木饰板。只要你钱够多，就一切都可能。你的梦想，他们都能帮你做到。客户决定了主题后，就可以正式开工。自助式厨房是让这个空机身成为豪华客舱的第一步。60X2最多可搭载8名乘客，这里有电视和无线上网。香槟在迷你巴里沁凉，一切就绪后，富商大卫·摩根和妻子从加州赶来提机。好了，这就是里尔私人喷射机的制造过程。这是世界上最先进的武装直升机，这是专为单一用途所设计的长弓阿帕奇。找出敌军并加以歼灭是它的目标。它号称坦克杀手，
也是全世界速度最快、行迹最隐秘的攻击直升机。它是美国陆军主力武装直升机，现已被世界上13个国家和地区使用。阿帕奇以其卓越的性能、优异的实战表现，自诞生之日起，一直位列世界武装攻击直升机综合排行榜第1名。建造这种世界顶尖战备需要一流的制造工厂，这里是位于亚利桑那州美沙的波音阿帕奇工厂。这座20万平方米的研究与制造生产中心，相当于7个城市街区的面积。位于亚利桑那州的太阳谷有着宽广的开放空间，一年到头都是飞行的好天气。整个工厂严格保密。美沙工厂一年要生产40架阿帕奇直升机。这种高科技直升机目前有数千架在世界各地作战，每一架都是在这座工厂制造，并且完全手工打造。这里不用机器人装配。8吨重的阿帕奇有着很多零件，所有零件都是工人用工具徒手装配而成。要组装阿帕奇直升机的160名员工必须恪尽职守，因为直接关乎着飞行员的生命安全。阿帕奇是一架攻击直升机，它要做到其他直升机做不到的事，要耐得住敌军地面炮火的攻击，速度要足够的快才能发动闪电攻击，动作要足够敏捷才能完美的逃离险境，还要像刺客一样隐秘，配备致命火力和尖端科技。完美的制造过程从这些空骨架开始，每个月会送来多达6副骨架。首先，它需要有2具强力的引擎，共3600马力。其次是地狱火导弹，它能从8公里外穿透5厘米厚的装甲，以及强大的链炮和超敏感的瞄准系统。最后还有高科技的雷达系统。等到出厂的时候，整架阿帕奇将超过8吨重。阿帕奇在工厂里一共要通过15个站点，历时3个月的组装时间。美军对阿帕奇这种攻击直升机的需求可回溯到20世纪70年代，这是对当时直升机缺点的反应。修伊直升机是一架人员运输机，而且只能在白天飞行，很容易成为地面炮火的目标。从1959年到1975年，有5000多架修伊直升机在战争期间遭到击落。直到战争结束后，美国意识到需要改良全新的直升机，那就是造一架攻击直升机，专为武装武器而设计，可以在夜晚飞行搞突然袭击，不畏惧恶劣的天气条件，还要耐得住敌人的炮火打击。要制造出这么完美的直升机，是波音工厂要面临的挑战。在全球最牛批的武装直升机阿帕奇的制造工厂里，首先就是帮阿帕奇装上坚固的外壳。装甲是这种低空飞行攻击直升机的必备条件，所以在工厂的前5站里都是装甲零件的装配。安装阿帕奇的高科技装甲始于非常低科技的过程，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打螺丝。数以千计的铆钉结合着阿帕奇的各部分金属外壳，铆钉用的越多，机身就越强韧。这些打螺丝的每天的工作时间高达8-9个小时，但是他们认为辛苦是值得的。外壳是以轻量的铝板组成的，这样能使阿帕奇飞得更快，操控起来也更加的容易。接下来要准备附上装甲了。为了尽量让阿帕奇完全防弹，工作人员要加强直升机的外壳，特别是燃料箱部分的外壳尤其重要。只要这个部分中弹，整架阿帕奇直升机就会在空中起火。但是工厂研制出保护阿帕奇及其飞行员的好办法。在阿帕奇装配线的第6站，工人在机身内部涂上3层防弹和隔绝其他投射物的保护层。这个看似包装盒的东西其实是一种特制的材料，名为防弹泡沫塑料，它能很好的吸收来自飞机外部撞击而来的能量。下一层防护是在这种防弹泡沫塑料外涂上特制的树脂，这种树脂填充物能在阿帕奇的油箱受到撞击时隔绝可能助长火势的气囊，然后趁着树脂还没有干燥，工人再给其附上最后一层防弹材料。这就是比钢铁还坚韧5倍的人造纤维凯夫拉，它也是用来制造防弹背心的材料。用在阿帕奇上面，它就是燃料箱的装甲。加装它是一件费力耗时的事，并且化学物质的气味呛鼻。这样3层防护包裹着阿帕奇的整个机腹。这层装甲非常厚实，它完全就是飞行员的盾牌。但即使有了这些保护，阿帕奇还是会有弱点。其中2个主要的燃料箱装满375加仑的高辛烷值燃料，只要被炮弹打穿装甲机身，阿帕奇就有可能起火燃烧。因此，它还有另一道安全措施，确保在中弹时避免燃料箱爆炸。那就是用来制造燃料箱的橡胶含有一种特殊的自动封闭剂，当它被30毫米口径子弹击中后，也能自动愈合。接下来，工人将大燃料箱塞进一个小空间里，首先撒下滑石粉，然后将燃料箱捆扎结实放进去，
在燃料箱的上方正在安装飞行员的保护措施。他们试图将驾驶舱打造成一个固若金汤的茧，就连座椅也有层层保护，全是凯夫拉材料制造，不管从任何角度都能防弹。驾驶舱的玻璃也是防弹玻璃，驾驶舱可耐受23毫米口径枪炮的直接攻击。即使阿帕奇受创严重，飞行员不得不迅速逃生的情况下，爆破所能引爆小型炸药装置，从而炸开侧面的窗户，便于飞行员跳伞求生。这些功能也都是经过实战检验过的。阿帕奇从1983年开始生产，初次实战测试还是在1991年的海湾战争。回到工厂，每架阿帕奇在各个站点都要待上3天时间，这里被称之为脉动式装配线，意味着每移动一架直升机，其他直升机都要同时移往下一站。不过直升机的移动全靠人力推进，在阿帕奇的防护装甲安装完成后，就要提升它的另一项耀眼的性能了。阿帕奇估计是世界上速度最快的直升机了，在面对敌军炮火的同时迅速出入战场。它能在4.6秒内从时速0加速到100公里，可以说比保时捷跑车还要快。但是阿帕奇的重量达到8吨，所以它需要更加强力的引擎。位于美沙的波音阿帕奇工厂第10站，这具引擎超过1800马力，几乎和一辆柴油火车头的引擎无异。这是耐操耐磨的涡轮轴引擎，常用于坦克、火车、轮船和黑鹰直升机上面。这个基本引擎是通用电气公司生产制造，但是波音工作人员要加装燃料管和外部接线等零件，接着由吊臂吊起200公斤重的引擎就位。安装过程很简单，引擎和机身只有3个结合点，这样确保在战场上只需要30分钟就能更换引擎。一架阿帕奇有2具引擎，驱动它达到最高时速320公里，2具引擎分别位于机身的两侧，其中1具引擎则是备用品，只有在另一具引擎损坏时才会派上用场。即使它的引擎被击中，仍然还能继续飞行40分钟。但是如此强力的引擎也让飞机变得很热，这样就成为敌军寻热导弹的活靶子。于是技术人员想出了解决办法，这是一套使用特殊设计的抑制系统，其细节部分是军事机密，反正就是能让引擎排出的热气混合阿帕奇周围流动的冷空气，它能让排气管周围9米内的热度和吹风机差不多，这样就让热导弹不易追踪。同时若发生一具引擎着火，百叶片会自动关闭，阻隔空气流入，达到灭火的功能。建造一架阿帕奇需要很多零件，工厂的配送中心储存着数百万的零件，但是这里却只有少数工人，他们负责24小时分类，电脑系统从数万箱零件里挑选所需，再由工作人员配送到各个工作站。在将近25天的时间内，阿帕奇已经来到第10站，工作人员安装了动力组件与防护措施，但是攻击直升机的首要任务是攻击性，所以接下来就是加装武器系统的时刻。阿帕奇主要有3套武器系统，其中包括地狱火导弹，它能从8公里外穿透5厘米厚的装甲，还有可各自发射19枚火箭弹的海神火箭。当飞行员要瞄准更近的目标时，就使用机炮，这是30毫米的链炮，射程可达1.6公里远。机关枪能发射1200发子弹，发射速度为每分钟600发。连接好后的链炮，不管飞行员看向哪里，机关枪的枪管都会跟着移动。至此，阿帕奇已经有了装甲、引擎和武器，接下来要加装的是尖端科技系统组件。当海湾战争结束后，美军发现阿帕奇有落伍的危机，当时它缺乏与地面部队分享信息的现代化电脑系统。从20世纪90年代初期开始，他们开始改造这套高科技系统，首先淘汰了1200个开关、仪表盘和操纵杆，取而代之的是完全数字化的驾驶舱，以及配备超强功能的新电脑，还有瞄准、雷达和夜视用萤幕。这些高科技装备的配线很多，因此工人首先安装收纳配线的航电舱。整架阿帕奇的配线长度达到13公里，相当于43座埃菲尔铁塔所用的线路总和。工作人员一边接线一边查看说明，这里不能出现一根线路错误。阿帕奇直升机上有1500个结合点，每一条线路都要经过测试有无故障，完成配线的连接需要4个小时，但是测试配线只需要25分钟。所有配线通过测试之后，接下来它就要成为地面部队的空中监视器了。工人正在安装全球最强大武装直升机的机鼻炮塔的瞄准系统，配备了影像摄影机、望远镜和夜视感应器，以及功能强大的雷达系统安装在主旋翼上。首先，工作人员需要在两侧的航电舱各安装3部电脑，它们用来处理驾驶舱内屏幕上的所有资料。
接下来再在驾驶舱内安装电子显示器，最后在吊臂的协助下安装好机鼻。阿帕奇是用机鼻来看路，内含高性能的瞄准系统，可让飞行员的视线往前扩展到20公里以上。整座炮塔能向两侧旋转120度，上层炮塔有摄影机和望远镜供炮手白天使用，但是在底部安装有夜视感应器，这可以让阿帕奇在漆黑的夜晚搜寻和攻击敌军，就像白天一样简单。飞行员利用摄影机和感应器从内部的屏幕中看到影像，并从目镜中获得飞行环境热影像、飞行速度、高度、方位以及目标位置。最新型号的阿帕奇还有一种功能更强的工具，那就是长弓雷达。在战场上空，这种雷达可扫描空中360度范围内的物体，以及地面270度范围内的物体。长弓雷达可分析接近的物体是坦克、卡车或者飞机，甚至能分辨是敌是友，只要比对雷达信息和资料即可。由于这个半球体位于阿帕奇的机顶，因此它可以隐藏机身不被发现的同时，还能扫视周围的情况，然后伺机发射导弹并迅速撤离而不被敌人发现。回到美沙的波音阿帕奇工厂，在装配线的第10站，工人用10吨重的吊臂将尾翼抬到规定位置，没有了尾旋翼，直升机就会原地打转。尾旋翼是反作用力，飞行员通过增减尾旋翼的动力来操控直升机，但是旋翼的声音太大了，这样就有可能远远地暴露目标。解决办法就是给阿帕奇安装10字形交叉的双旋翼，旋翼的倾斜角度不同，好让每根旋翼的噪音互相抵消。这样一来，2个旋翼就比一个更安静了。接下来，阿帕奇需要准备加装升空的最后一个零件，就是这个主旋翼。主旋翼的桨叶旋转能让阿帕奇在空中停留，它的重量有280公斤，要想承载巨大的重量，必须要足够坚硬，还必须承受各种特技动作带来的承压。于是他们采用固定式微旋转轴轮毂，工人将旋翼装在轮毂上，并用4个 V 型支架固定在直升机上，只要4根螺丝就能完成轮毂和旋翼的固定。驱动旋翼的主动轴穿过轮毂，所以吸收飞行动作产生的震动。轮毂让阿帕奇可以俯冲、翻滚或急转弯，也不会产生危险。这些操控性能在2001年的阿富汗战场上得以验证，并且做到了不用燃油仍然可以飞行40分钟。回到工厂，最后工人还需要为阿帕奇加装升空的最后一个零件，这是价值超过6万美元的旋翼，每片旋翼的长度达到了6米。在飞行当中，阿帕奇的旋翼转速是每分钟1200转以上，提供所需的升力。攻击直升机的旋翼要足够耐用，才能承受炮火的攻击。制造它的材料是钛金属，前原则是不锈钢材质。钛金属比钢铁还坚硬，但是重量只有钢的1半，并且不会腐蚀生锈。它能承受极端的冷和热，可以承受一次又一次的撞击，也不会裂开。子弹可以直接穿透叶片，但是不影响阿帕奇的正常飞行。30分钟后，旋翼安装完成。接下来，阿帕奇还要经过一系列的测试才能交付。工人检查零件有没有瑕疵，飞行员和技工还要平衡旋翼，确定旋转起来完全正常。接下来让引擎全速旋转，测试内部的所有系统运转。接下来，波音的试飞员开始升空测试，包括垂直起降、侧面飞行、倒退飞行以及空中盘旋。一旦通过盘旋测试之后，就开始准备正式飞空。接下来就是挑战极限加速功能。好了，这就是3个月时间组装的世界最先进攻击直升机长弓阿帕奇。马克泰坦10吨重钢铬合金打造的庞大猛兽，能输出605马力的功率，牵引力高达200吨。这些定制款重卡诞生在这里，美国宾夕法尼亚州麦坎吉的马克卡车组装厂。每辆车从开始生产到出厂不足3天，前提是所有环节不能出错。为了打造出地球上最强悍的卡车，工厂向产能急速发出了挑战。早晨7点，生产线全面启动。这个9.3万平方米的车间是整座工厂的动力核心，这里大约有1000人忙碌的身影，他们操控着多条装配线和众多生产设施。汗水和劳动是这家工厂事业蒸蒸日上的保障。马克卡车生产线的组装工作几乎都由手工完成，让所有环节顺畅衔接是驾驶室车间经理约翰的职责。他每天都要盯紧生产进度，确保把正确数量的组件送上生产线完成组装，然后还会检查生产计划数据，确保后续的材料供应不会延误，同时监控质量，和各层主管保持沟通。马克卡车所有重型卡车的组装任务都在这间装配厂里完成，这既包括花岗岩，它是马克卡车的主力车型，也包括巅峰，这是一种适合在开放路面长途跋涉的精品款马克卡车。不过今天他们接到了特殊的任务，这就是泰坦，马克最新的旗舰产品，10吨重
重的庞然大物，专为挑战地球最困难的工程作业任务设计建造的。从尘土满天、酷热难耐的采矿场到美国西北部路面湿滑的伐木工业区，只要遇到条件恶劣的施工现场，这辆卡车就是你的信心之选。所有装配都是从底盘开始的。布莱恩·霍克经理来到装货月台查看泰坦的底盘，在随后的6个半小时里，他将密切关注泰坦制造流程的各个环节。整个制造任务由2条独立的装配线承担，一条负责安装底盘，另一条负责安装驾驶室。在生产线的2/3处，2个生产部门将会合并，然后进行后续组装，直到完整的泰坦驶离车间。现在送上生产线的是底盘。这种卡车有70厘米的轴距，车上还会安装一台605马力的发动机，3.6至4.5吨的车架让泰坦的牵引力得到保障。标准款底盘能进一步升级加固，确保稳定性，以便承担更繁重的工作。大型高空吊架把底盘放在4轮装配车上，从被放到装配轨道的时刻起，组装工作就正式开始了。在工厂的另一边，一辆装满了驾驶室的拖车赶到了这里。在组装前，驾驶室的重量为227公斤，组装完毕之后，它的重量将达到这一数值的3倍。因此，一座20个足球场大小的工厂才能承担如此浩大的安装工程。每个车身都将配装自己的专属滚轮座。送来的驾驶室已经刷好了底漆。为了应对现实生活中的考验，他们还要附着一道外漆。在喷漆车间，客户可以定制一些个性化特征。许多工厂都采用了自动化喷漆，但马克工厂仍坚持手工喷涂车漆。一些常用颜色的车漆，如白漆和红漆，已经加到了巨大的颜料桶里。较少使用的颜色存在被他们称为配漆室的隔间里。根据1天内的订单情况，技术员会把几种颜色加到配色系统中。中央计算机能够监控每项工作的进度，并在需要正确颜色时予以提示。要完善喷漆工艺，准备工作就要做足。迪恩特纳负责把每个驾驶室清洁干净，这里就是除尘间，喷漆前的最后一站，除掉所有污垢，不让它们有任何残留。随后车身被送上了喷台，喷漆师开始披挂上阵。要喷涂如此大面积的车身，喷漆师傅丝毫不能懈怠，他们必须在6分15秒内喷好整辆卡车的车漆。大多数车厢都被喷上了纯色漆。如果客户想额外加些装饰，喷漆车间就好像成了宠物美容院。达夫史怀哲已经在喷漆车间工作了近10年时间，你能从全美境内的马克卡车上看到他的设计。这是一项精细的工作，甚至可以称作是艺术创作。这是泰坦的烤漆车间，泰坦就是全球最大最生猛的卡车。接下来，喷涂好油漆的驾驶是在烤漆间里烘烤40分钟，随后送到凯瑟琳的检查站。作为质检员，所有部件经过仔细检查后才能放行。产品既要符合马克公司的标准，也要符合它的标准。几个小时内，驾驶室将按时和泰坦车底盘组装在一起。它将在相当于20个足球场大小的车间展开一段漫长的旅行。2条底盘装配线和1条主驾驶室装配线占据了工厂的大部分空间，但是工厂内部还安设了1条发动机装配线、1个轮胎准备车间和1条卧铺隔间装配线。在这里，工人正在装配一些极端豪华的车上住宿设施。莱纳德·哈里斯负责卧铺隔间装配线的工作，他们在为长途运输拖车制造卧铺隔间。这里有音响系统、普通的收音机，还可以在后面调节空调，以及冰箱和1个储藏室。长途卡车司机可能1年150天待在路上，所以蜗居在卡车期间，车上应该有家的感觉。这里有床垫，也有柜子，和其他设施一样。卧铺隔间的规格也可以是客户的要求进行调整。从内饰到音响，马克工厂希望司机能有家一样的舒适感。修整了卧铺隔间后，现在要把它和驾驶室装到一起。这套组合能提供9平方米以上的空间。在工厂车间另一端，泰坦驾驶室被送上了装配线。每辆卡车需要5至6小时走完装配线全程，期间工人将安装超过1000个不同的配件。配件供应系统看似技术含量低，但很实用。这上面有3、4面旗子，组装车间需要什么就会拉一下，配送工人就会取来配件送过去。虽然装配工人负责组装工作，但配送员才是确保配件运送到位以及系统正常运转的主力。在不远处的底盘装配线，泰坦的车架已经连上了气动系统，同时还安装了一系列主控整个卡车重要功能的箱体和胶皮管。泰坦的气动系统还负责控制一套独特的悬挂，2套安设在底盘关键位置的气囊能大大提升驾驶感受，也使得卡车可以承担更重的运输任务。当卡车达到满负荷时，司机只要切换开关就能调整悬挂的高度，解决货物过重的问题。像泰坦这样复杂的工程要配备专门的机械师，这位机械师对这款车的里里外外都了如指掌，各方面都很擅长。
哪个生产线出现棘手的问题，他就会前往救火。此时在装配线上，驾驶室已经被送上了照明站，是时候应该让这款车焕发出一些光彩了。他们在车身上安装了一系列 LED 间隙灯和2套巨大的镀铬车喇叭，在大街上，这样一个庞然大物驶过去，想不让人注意都难。马克卡车组装厂的工人们就像一支军队，管理者则必须不断地安排人员和零部件的调配，绝不能出现延误。卧铺隔间装配线上的高架吊车出了故障，几分钟之后警报就会响起，约翰需尽快让它动起来。因此，像托马斯·怀特这样的机械师要随时待命，及时应对任何突发状况。他在几分钟后就扫除了所有故障，高架吊车开始运转，生产又回归了正轨。在工厂里，猛兽级卡车马克泰坦的驾驶室已经做好了安装仪表板的准备，一团电线和电路成了泰坦的神经中枢。今天马克康纳负责安装仪表板，他是公司弹性团队的一员，多才多能的他，只要哪个岗位缺少人手，领导就会想到他。准备工作完成后，仪表板在驾驶室内就位，每项工作都分分秒秒的紧密衔接，工人要有一定的适应性才能做好这份工作。如果你不是个麻利敏捷的人，你肯定干不了这个。58岁的戴比米勒依然利落干练，走动如风。这也证明了在马克工厂不仅有着年轻力壮的年轻人，还有着一帮沉着冷静的老年工人，他们大多在这家工厂干了一辈子，直到退休。这里的装配线主要依仗工人，而不是自动化设备。人工组装能赋予产品一种品质，在这里基本上每辆卡车都会是独一无二的，自动化生产很难赋予产品这样的特质。让工人们自豪的是，马克卡车在北美洲出售的产品全部都产自美国本土。在制造行业阵营里，能有这样独树一帜的身份标签并不容易。驾驶室生产线上，人们正在紧张忙碌着，他们在给泰坦安装测试镜。在卡车前脸部分，他们开始安装前大灯。虽然大多数的组装都由手工完成，仍有少数工作需要借助机器的帮忙。这些机械吊臂能把沉重的组件运送到适当的位置，这让工人能够快速高效地装好沉重的挡风玻璃。在驾驶室两边安装了2个巨大的镀铬过滤器，它们是泰坦区分马克卡车其他款车型的显著特征。但这些不仅仅是装饰物，过滤器也有自己的功能，它们是泰坦卡车的主进气口。驾驶室组装完毕了，在工厂的另一端，泰坦的底盘正在接受类似的改造。在底盘喷涂一新之后，泰坦准备好安装排气系统了。现在泰坦底盘即将安装最重要的部件，这就是这头钢铁巨兽的心脏——发动机。这是 MP10型的泰坦专用16升发动机，作为马克卡车生产过的最大发动机，这台直列6缸怪物能为泰坦产生605马力。在它的驱动下，泰坦拥有了让人惊叹的强大牵引力。麦坎吉工厂永远是一幅人头攒动的忙碌画面，而黑格斯敦工厂的车间里却是另一种景象。很多与发动机有关的复杂装配工作都将由机器完成。马克卡车一些主要部件都在这里研发制造。巨大的车床上，凸轮轴由实心钢铸造成型。组装过程从铸铁发动机模块开始，在发动机生产线上，工人要手动组装大型组件，随后模块在输送带和机械臂的控制下，开始一场穿越迷宫般的旅行。一些关键部件精准的安装到位，只有机器才能实现。对于制造这个星球上最强大的卡车发动机而言，精度意味着一切。随后，发动机悬挂被送上了一台自动导向车，这些到处行驶的机器人车辆将携带发动机前往一系列手动安装站，售埋在工厂地板下方导线的指引。自动导向车能精确安排每台发动机的安装程序。抵达安装站之后，它能提升和旋转发动机，以便安装更容易。在几个小时的安装过程中，一支技术员军团轮番上阵，对发动机进行了各种检查。在马克卡车发动机的生产线上，工人把正时齿轮安装完毕，发动机随后又进行了一系列的手动安装。之后，发动机被吊上了运输高架，它被喷涂上了标准的马克红车漆，准备好运往麦坎吉工厂进行适配。在这之前，他们还需要在隔壁最先进的卡车发动机检测室接受检验。工程师用仪器检测了 MP 系列发动机，驱动它达到现实生活中很少会出现的高温和高转速状态。随后，马克公司的发动机从黑格斯敦工厂运到了麦坎吉组装厂，他们被直接送上发动机整装线。工人将给发动机装上剩余部件，并做最后的检查。一旦排除了所有的故障，他们很快就会进行装配。发动机被提升起来，准备好开始安装。当这些工人在底盘下方清理电缆和橡胶管时，1.3吨重的庞大底盘就悬在头顶。尽管发动机已放上了底盘，这一站的组装工作却刚刚开始。接下来要连接所有部件，包括燃料软管、冷却液软管和动力转向系统。泰坦发动机的安装工作基本快完成了。
这一站唯一剩下的工作就是安装庞大的燃油箱，每箱443升燃油，加一次油就可能花费车主上千美元。至此，发动机所有组装工作全部完成。就在不远处，驾驶室准时离开了组装线，他被吊了起来，前往底盘组装线。两个大块头合并的时间到了。这辆车与生产线上其他车辆相比，外观轮廓很不同。驾驶室基座比普通卡车高约18厘米，主要是由发动机尺寸决定的。接下来，在安装发动机罩前，他们在顶部安装了一个特殊的组件，这就是马克卡车车标。这是一只美国斗牛犬形状的车标，这个标志历史可以追溯到第1次世界大战。当年马克卡车应征入伍，英国兵戏称它为斗牛犬。除了因为动力强劲，也因为发动机罩前脸很像英国斗牛犬的鼻子。1923年之后，马克卡车的发动机罩上都会蹲坐这样一个小家伙。斗牛犬既突出了马克卡车不凡的历史背景，也能用来区别不同的车型。银色斗牛犬表明某些动力组件，如变速器是由另外一家厂商制造的，而金色斗牛犬100%是马克自家制造的发动机和传动系统。发动机罩安装就位后，组装进入了冲刺阶段，但卡车驶下生产线之前还要接受大量修整。下一项是安装轮胎，轮胎组装区靠近底盘装配线，客户可以自行选择多款不同的轮胎，以及多种车轮和胎面的组合。每辆卡车都要装10个或10个以上轮胎。他们把轮胎和车轮送上了装配线，旋转臂把它们套装在了一起。轮胎充气之后将会被放到传送带上，最终精确按时送上装配线。这款泰坦卡车用于建筑施工作业，需要强度高、质量轻的轮毂，适合各种路况。每只轮胎重量能达到59公斤，所以轮胎团队配备了一套专用设备来辅助工作。轮胎装上轮毂之后，接着要把两者固定在一起。这是一把超大号的扳手，它能均匀地拧紧6指凸耳，确保轮胎及时地固定在轮毂上。对卡车而言，轮胎直接影响卡车的性能。无论是在泥泞的伐木场艰苦跋涉，还是拖动沉重的货物在开放路面上疾驰，或是在夏日灼热的沥青路面上烧胎前行，轮胎决定了它的行驶质感。轮胎安装就位后，泰坦的装配工作几乎全部收尾。每辆车下线前都要借助功率仪做双重检查。这种高科技仪器能模拟卡车在现实生活里遭遇的极端考验，它们最大限度地提升了发动机的转速和功率。任何问题都要在这里解决之后才能交付给客户。好了，这就是马克卡车旗舰车型泰坦的制造过程。空中巴士 I380是一架超级巨无霸，也是全世界最大的客机。航空界的这项先驱产物处处叫人惊奇，并具备多种尖端高科技装置。然而，这款飞机的诞生是因为达成了众多艰难的突破与发明，其中相关的工程技术有19世纪的火箭、古代蒙古弓以及大雕的特殊飞翔本领，还有简单的脚踏车打气筒。这些平常的事物跟超尖端的空中巴士 I380又有什么关系？今天就走进空客 I380的背后，一睹其惊人的人类工程奇迹。空中巴士 I380又名超级巨无霸喷射机，它的大小令人惊奇，全世界唯有这款飞机的乘客座椅是从机头排列到机尾，并且上下2层皆是如此。机舱宽度有 6.5 米，长度有50米。I380的载客量高达853人，比载客量第2名的飞机还要多 35%。同时 I380的机翼非常大，大到一片就可停放70辆家用小汽车，但飞机机翼太长时会引发一些问题。全世界最大的客机需要全世界最大的机翼是有原因的。I380翼展的总长度相当于一座足球场，机翼必须提供足够的升力，飞机才能将重达560吨重的乘客和机械载上天空。若按传统的设计 ，I380的机翼可能会更长，那样的话，绝大多数机场会无法容纳 I380。若没地方可去，会飞也没用。国际间有针对飞机的最大体积做出限制，以免飞机在机场内滑行时发生碰撞。机翼长度最多不能超过80米。I380的机翼也必须符合规定，但又必须能产生足够的升力，让这架全世界最大的客机飞上天空。于是，空中巴士的设计师想出一个高明的解决方法。实际上，他们的灵感来自一种动物。如果想知道他们是如何做到的，就应该先了解一下传统机翼是如何产生升力。通常截面的形状对飞机机翼最重要，截面迫使机翼周围的气流弯曲，机翼可使其上方气流的流动速度快于下方气流。机翼的形状经特殊设计，所以机翼上方的空气流动速度比下方空气快。
因此机翼上方的空气气压低于正常值，机翼下方的较高气压会将机翼往上推，为整架飞机制造升力。因此机翼的形状负责制造飞机的升力，这就是机翼的功能。顺畅气流沿着机翼制造升力，但是传统的机翼会有一些重大缺点。当气流到达翼尖时，会变得并不顺畅，而是以螺旋状旋转，这叫做翼尖涡旋。机翼下方的高压空气从翼尖四周往上跑，然后将机翼表面往下推，机翼最后5%的长度完全没发挥作用，也没有产生多少升力。出现涡旋表示翼尖没有提供升力，所以说机翼的长度超过所需，对超级巨无霸喷射机来说是一个超大问题。这是 I-380的原型在有照明的烟雾中发射升空，试验显示全世界最大机翼的翼尖会出现巨大涡旋，为补偿丧失的升力 ，I-380的机翼必须变得更长，长到超出机场对机翼长度的规定。但是规定就是规定，因此必须想办法解决机翼的长度。这项过程揭露了鸟类飞翔的秘密。这是一只名叫科萨克的草原雕，要有热流，它才能在草原的上空翱翔觅食。热流就是指宽度约20米的上升暖气柱，但和 I-380一样，它的翅膀不能太长，否则它盘旋时会飞离热流。它的翅膀完全能适应环境，以最短的长度提供最大的升力。你敢相信全球最大的客机 I-380的机翼设计灵感却来源于一只草原雕？接下来就通过一组试验来看看这只草原雕是如何应付翼尖涡旋飞上蓝天。这些是小型无线摄影机，它要拍下草原雕的翅膀在飞行时的动作。驯养人将摄影机带到草原雕的背上，随着它振翅高飞。摄影机的影像里发现，草原雕可操控翅膀末端的羽毛，为制造最大升力。它将翅膀末端羽毛朝上弯曲，直到羽毛几乎呈现垂直，这是消除翼尖涡旋的关键，并可大大提高飞行效率。草原雕利用翅膀末端的羽毛形成所谓的翼鞘，这项天生的适应可拦截涡旋，阻挡从它翅膀下方往上循环的气流，因此它不需要太长的翅膀便可帮助它顺利飞行。问题是，工程师又是如何将这项诀窍应用在这架重达560吨的空中巴士 I-380上？这个按草原雕翼尖翅膀改造过的装置叫做翼鞘。通过风洞试验发现，机翼主体周围的气流变得十分顺畅，同时也没有出现涡旋。原理很简单，翼鞘就是阻挡气流旋转的屏障，涡旋被迫离开翼尖流向翼鞘顶部。这下原始机翼的整个表面皆可制造升力，效率与较长的机翼没有区别。将翼鞘做成接近垂直，便可将翼展的总长度缩到最短，就像草原雕那样。但解决一个问题，却带来另一个问题：超级巨无霸一旦开始服役，航空公司又是如何将运航成本降至最低？在竞争激烈的航空界，每一公斤都非常重要。额外的重量会导致引擎消耗更多昂贵的燃油，因此 I-380的重量需受到严格限制。这里是最后的装配线。现在我们看到了飞机的骨架和结构，跟这款飞机一样大或更大的只有楼房。I-380工程师需将飞机重量减至最轻，同时避免飞机结构过于脆弱。要解决这个问题，就要追溯一个杀伤力极强的古代蒙古弓。首先来到英格兰东部的废弃空军基地，航空工业界利用机大炮模拟飞机起飞时遭高速飞行鸟类撞击的情形。这项重要试验可测试飞机外部蒙皮的强度。机身出现破洞会导致机舱减压，导致乘客窒息。遭鸟类撞击可能导致机翼受损，进而造成飞机失控。首先将机大炮的发射速度设定成 A380的起飞速度，撞击速度将是每小时290公里。通过设计铝板有所变形，但是没有破裂。接下来测试更薄的铝板，很遗憾，肉机轻而易举地穿过铝板。铝板为何无法承受撞击？问题就在于厚度，因此它就不适合用来制造飞机机身。较薄的铝板刚性足够，可用来制作飞机外部蒙皮，但强度不够，无法承受高速撞击。但空中巴士的设计师想出一个方法，成功做出了强度超强的薄铝板。这项研发与中国元朝时期的蒙古弓有关。你知道吗？世界最大的客机 A380上运用的材料构想，竟然和中国元朝时期的弓箭有关。西元12世纪，成吉思汗立志要一统天下，这就需要用到长弓。用一块木头制成的长弓在当时是十分强大的武器，但是若在马背上轻松拿捏一把长弓非常困难。但是短弓又一段，拉弓时弓的外部会伸展变长，内部却会因受挤压而变短。所以说，弓必须同时承受两股不同力量，短弓需承受的弯力则更大。但木头的强度不够，
于是他们想出一个巧妙的方法，既然弓必须承受2种力量，那就用2种材料来制弓。这就是非常坚韧的水牛角和取自鹿后腿的剑。他们将剑绑在弓背上，把牛角片贴在弓的内侧，这样就算弓非常短，满弓长度也不会变。内侧的水牛角加上弓背上的剑，令弓能够同时承受挤压和伸展。这就是最早的复合材料的重要概念。结合2种具备有用特性的材料制作更优异的产品。于是空客 I380的外部蒙皮就是结合2种材料制成，就像蒙古弓上的水牛角，至轻的铝刚性高，但遭受重力撞击时，铝会弯曲，然后整个裂开。因此蒙皮需要第2种材料。这种材料要像蒙古弓上的剑一样，可提高蒙皮的强度。首先将一块玻璃经过火烧，你会发现将其拉长，中间仍然有一根很长的丝，这就是玻璃纤维。其特性和一般玻璃大不相同，玻璃纤维没有裂痕，所以异常强固。另外，它的强度是钢的6到10倍。玻璃纤维可制成织物作为片材。下一步是添加液态树脂，树脂干了之后会粘合纤维，形成最强固的玻璃纤维，即使用力敲打，里头有些纤维可能会断裂，但裂痕不会扩散。与铝结合成复合材料的玻璃纤维还会更强固，这种材料叫做铝合金玻璃纤维。2种材料层层相叠，铝可提供刚性，就像蒙古弓上的水牛角；玻璃纤维有如蒙古弓上的剑，可提供铝所缺乏的强度。用单一材料制成的短弓会弯曲，然后断裂；用复合材料制成的弓不会断。用单一材料制成的飞机蒙皮会先弯曲，然后破裂。那么复合材料制成的蒙皮能否承受撞击呢？通过试验发现它完好无损。对于 I380的设计师来说，铝合金玻璃纤维完美结合高强度和至轻，这对体积如此庞大的客机十分重要。I380面积超过470平方米的外部蒙皮是由铝合金玻璃纤维制成，铝合金玻璃纤维比铝轻25%，因此全世界最大客机的每位乘客耗油量低于家庭房车。这全多亏了研发灵感来自蒙古弓的复合材料。铝合金玻璃纤维够强固，能承受飞行过程的种种磨难，即便驾驶是新手也一样。I380升空之后，其庞大的体积不会造成问题，但是 I380在机场跑道上时，其庞大的体积就会带来严重的问题。这里就是法国西南部空中巴士位于图卢兹的总部，这里是孕育全世界最大飞机的摇篮，连最后的装配线都有近半公里长，高度则有近50米。装配完成的 I380是目前史上最长、最宽又最高的客机。问题就出在这里，万一要是发生紧急状况，乘客要跑很长的距离才能活着逃出飞机。这是 I380进行紧急疏散试验的情形。为求能符合国际间的规定，机上853名乘客疏散时，只能利用飞机16个出口中的其中8个。飞机若是起火，乘客需在90秒内逃出才能保命。因此 I380具备全世界最大的逃生滑梯，但按规定滑梯需在6秒内完成充气，以免最先抵达舱门的乘客堵住出口。实际上要做到这一点非常不易，替一个只有 I380逃生滑梯1/8大小的气囊充气，短短的6秒也不可能实现。因此 I380的设计师想到了19世纪的火箭，这些火箭在当年准确度并不高，但却能产生大量气体。他们就是利用这点替气囊充气，首先拿火箭气体当助推器，并将之与压缩气体结合，气囊的前半部迅速膨胀，但后半部却没有多大反应。逃生滑梯若是没有充饱气体，可能会害人丧命。火箭确实有加快充气的速度，但还是没能替气囊充饱气体。为此，空中巴士的设计师利用一种叫做吸气器的漏斗，当漏斗越变越窄时，通过的火箭气体会加速前进，导致压力下降，这里应会形成真空效应。吸气器会从周围环境吸入更多空气，替逃生滑梯充气。实验结果也非常成功，气囊在6秒内完成充气。有了这种装置， I380的逃生滑梯可在4秒内完成充气，比规定的时间还要快2秒。在进行防灾演习时，853名乘客只花78秒便完成疏散。另外，着陆也是 I380最容易出事的时刻。1993年发生在香港启德机场的事故，一架波音747在接近跑道时遇上侧风，这架巨无霸飞机在风中扭曲变形，一组起落架独自承受飞机着陆时的冲击力，但起落架够强固，所以没有受损。那么 I380的起落架能承受这类极端的着陆吗？
因为巨大 I380的重量比波音747还要重40%。实际上 ，I380起落架的设计原理和脚踏车打气筒装置相同。I380的巨大避震器看似重量级高科技工程设计，但所有避震器不过是装有活塞的圆筒，也就是巨大的脚踏车打气筒而已。当一块重物在没有任何装置的情况下落地，很可能就会散架。于是工程师利用脚踏车打气筒替一架钢琴制作起落架。这架钢琴是摆在胶合板上，好让钢琴能在落地后保持直立。他们将打气筒装在胶合板上，让手柄先撞击地面，然后推动活塞，并且通过仔细计算安装了100个打气筒。I380的避震器内装的是液体，而非气体，所以他们也要在打气筒里装上液体。打气筒内装的若是液体，得费更大的力量才能将之挤出，打气筒因而能承受更强烈的震动。当一切准备妥当后，开始展开试验。这项实验是模拟客满 I380着陆时的情形，一架200公斤重的钢琴将以30公里的时速落地，100个脚踏车打气筒将单靠抽水吸收震波，结果令工程师预料的一样，它完全吸收了强大的能量。I380着陆时，飞机起落架会以相同原理吸收冲击力，但 I380只有5个避震器。每组起落架只有装1个避震器，飞机避震器是泵油而非泵水，油较粘稠，因而能吸收更强的震波。560吨重的飞机撞击跑道时，853名乘客几乎没有什么感觉。这一切全多亏了脚踏车打气筒的设计原理。之所以这些简单技术背后的巧思，这架令人惊奇的现代飞机才能诞生。好了，这就是世界最大客机 I380设计背后的故事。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欢迎订阅关注频道，咱们下期再见。